型商演，好几千人、几万人的剧场都有啊。哎呦，我们这就是去年，你先把那个嘴给我闭上。你等会儿再做行吗？去年呢就有系列商演，叫德云三宝，好几年了啊，好几年了。三宝是什么呀？它有 A 组、B 组，分俩组，俩组呢，每组都是三对演员，三对，你这样，你说。大型商演，人一每对演员演两回，是六个节目，没错。A 组演半小时，A 组是六个演员，B 组是六个演员，对，加一块12个，其实就是11个。不，他一人占俩，A 组、B 组你都跟着演，哎呀，那德云三宝应该有你啊，应该有，但是我不演什么。你演咱俩回商演是怎么着？你跟着别人跑？不是，有，确实有，但是就是因为有些原因。别我跟你说句不好听的啊，我不在的时候你就是个寡妇，知道吗？哎，有时候不爱听，有寡妇天天外边跟十几个大老爷们瞎跑的，那是正常工作。你有点寡妇样儿，你什么样啊？我在家刷抖音，在台上人家弹吉他，你还给人唱曲呢，你骂了你这的，你要疯了你。谁让唱？冯哥，你甭冯哥冯哥的，今儿我回来了，你还管谁叫哥呀？这冯兆阳，冯兆阳应该跟杨国通唱，杨国通死了，没有事儿去不了。那为什么就让你唱你就唱？不是人家观众听啊，不是让你唱你就唱，对、啊，不会拒绝吗？怎么拒绝？人都在这看着，你就应该拒绝他。怎么拒绝呀、啊？在台上说。各位，请过，到时候唱一个，你在旁边就应该说啊，不了，峰哥，我不唱了，我们家逗哏的还没回来呢，要是让他知道我给别的男人唱曲，他回来会打死我。这不变态吗？知道吗？我来不了这个，一点不守妇道。什么妇道？废话，再说你不死了吗？我这就叫死了。你寡妇吗？你说我这顶多算是休克，知道吗？休克。我告诉你高九成，今天对你来说意味着什么知道吗？什么呀？你正式结束长达8个月的寡妇生活。做什么？不是你，我结束了。对啊，你结束了。谁跟我演啊？我不跟，我回来了，你还想跟谁跟你演呀、啊？你保证以后不住这儿了吗？发现身边的真相。下回再说这话，你带着别人说。我现在太缺钱了，你缺钱？咱俩这8个月用比一下吗？你缺钱？我在家天天怎么就是大眼瞪小眼的？你天天三宝，你缺钱？没天天，就俩月。你等会儿行吗？你等会儿，等会儿行吗？还来打量，不行！那个清的，我要听那个，那就清。我要听史丹，我要听你，我点知道吗？就是我的搭档知道吗？我要听史丹。你给我钱了吗？你就演。单点得花钱的。八个月没演出了，他管我要钱。他天天拎着小箱德云三宝那个，我要大箱子啊！大箱子。